润肺健脾又祛湿，3款养生茶饮让你咳嗽少，体力好，睡得香。今天要和家人们分享3款润肺、健脾又能祛湿的养生茶饮。如果你常觉得咳，整天疲倦，晚上还翻来覆去睡不好，这支影片一定要看到最后。第一款是黄芪党参健脾茶，这组合能补气健脾，特别适合气虚又容易倦怠的人。做法很简单，把黄芪、党参、红枣、莲子和枸杞洗干净，加600到800毫升的水，小火煮20分钟，香香甜甜又不腻。这款茶就像替身体加油的小帮手，疲倦时来一杯超舒服。第二款是百合玉竹润肺茶，主打润肺生津，舒缓干咳。只要把百合、玉竹、沙参、枸杞和一点龙眼肉放进锅里，加入700毫升水，小火煮15至20分钟就好，口感微甜带清香。晚上想要安神助眠，喝这个刚刚好。最后一款是半夏陈皮祛湿化痰茶，帮助健脾燥湿，对痰多、胸闷特别友善。先把半夏和陈皮泡一下，再和莲子、红枣、生姜一起煮15分钟。记得半夏一定要用药房炮制好的版本，不能自己乱买生的。今天分享的3款润肺健脾祛湿茶，你最想先是哪一个呢？留言告诉我吧。喜欢这支影片也别忘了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我们下次见。